漂亮吧，每一个金宝，大家对港星曾志伟都非常的熟悉，也都知道他有个女儿曾宝仪阿宝。不过其实他有四名子女，两个儿子，两个女儿。今天要报道的新闻呢，其实就是曾志伟大哥跟他两个儿子的事情哦。对，其实说他两个儿子啊，大儿子叫做曾国祥，今年已经35岁啦。很厉害的是，他曾经被提名过第47届最佳新导演奖，真的蛮厉害的。很多人都说他长得像妈妈，比较高，比较帅。没错，还有另外一个小儿子呢，他叫曾国游，今年33岁，已经有个很可爱的 baby 女儿啦。听说小儿子是像志伟哥，比较可爱，比较亲切一点。但是其实这一次爆出的新闻，应该是说志伟大哥在23号的时候自掏腰包，就是要带全家去日本旅游啊。哦，很好。本来应该温馨欢乐的场面嘛，结果不知道为什么在机场就闹出了一场闹剧，真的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而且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啦，赶快看一下为什么出去玩还会扫兴嘞。来，注意啦，今天这香港版正式上演的金氏媳妇要开演了，而女主角就是她，曾志伟的小儿子曾国游的老婆张可辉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最近曾志伟砸下近6位数带全家到北海道旅游，想不到这机票一看，大儿子曾国祥与女友和曾志伟夫妻同坐商务舱，但是曾国游夫妻与女儿竟然被切割，买的是经济舱的位置呀。当下张可慧就给塞明，还被目击者爆料全程抱怨痛骂老公，而公公曾志伟视若无睹，就有婆婆上前给他关心一下嘞。呀嘿，你是不是也闻到了这公公跟媳妇儿间的火药味了呢？就让虎哥为您娓娓道来这两人的过节吧。张可慧本是位柜姐，2011年在夜店认识曾国游，结果才2个月就上了车。隔年2012年女儿诞生后补办婚礼，当天也是巨星云集呀。想不到才过不久，张可慧就在网络上开炮，把夫家上下全轰了一遍。她甚至跟老公在网络上对骂，呛他又傻又恶唔靓仔，还要他最好想办法把钱赚回来。接着又补刀表示，要不是他老豆是曾志伟，他才不愿意嫁嘞。甚至还在网络讨论区说婆婆最好眼脏，公公曾志伟开家好早有一把满格，这是把夫家当 ATM 的节奏呀。接着去年在曾志伟的寿宴上，他竟然跟世伯苗侨伟合所吻，而且这一骚还登上了杂志封面嘞。难怪当时就传出曾志伟把他们夫妻逐出家门，因为这不止惊世，根本还害俗了呀。不过跟着坐商务舱的大儿子这一对可就大不同了，曾国祥外形遗传到了妈妈，长得是英俊挺拔，人高马大的，子承父业的他不但是金马奖提名过的新锐导演，而且也在演艺圈闯出了不小的名号，除了跟许多大前辈合作外，在许多电影里也可以看到他活跃的演出，有乃父之风呀。再说到他的女友，其实也是圈内人类，她叫王敏仪，到1月1号才刚满23岁，是香港新窜起的嫩模。哇哦，这脸蛋身材都可以说是准女神级的。她也跨足了大荧幕演出，身价持续看涨，还曾到美国进修。网友就表示，这偏心的理由似乎不言而喻啦。你们觉得呢？要跪了吧？做人的幸福，我再多你。报道。